所以你迄个了后，你着爱搁找第二个工课啊。对啊，了我找就是我拄仔讲保险公司甲我学起啊。哦。啊，咧保险公司甲你迄个所在，就是你有伫，你讲你有伫计较钱的所在。因计较钱啦，对啦，因为我已经答应人要去伊哋弄遐一个草地，要去做迄个 consultant。啥物事？ consultant， 因迄叫顾问公司。顾问公司有两种，一种是真正你比人较敖，人甲你请教代志的。一种是咧做 temporary， 做临时工的啦。我即摆有啥物代志要做吼，我拢是这有时间性，6个月偌久，做了就了啊。我请顾问来甲我读房啊。我本来要去迄个，因是要请我去做迄个，讲有一间公司，因拢规个较早拢无用 IBM 电脑，所以公司内底人对 IBM 电脑拢袂晓。所以爱要一个人对 IBM 的电脑内行的啦，会当去甲伊带，去甲伊看，去互伊问东问西啦。我要去做迄啦。迄种 IBM 电脑，我就上大学咧，就拢用迄啊，所以足惯势的。嘛有去选过课，就知影讲，人伊的电脑，伊的 program 出代志，要安怎去找问题。若要拍电话去问公司，我较知影讲要安怎问啊。所以我本来要做迄啦。尾啊，就是这。即个保险公司硬甲我叫去啊。救你姐是要做啥？因有广告，讲要请 program。我有甲回应，我讲好，我会使做 program。所以伊叫我去讲，去讲才知影讲，因还佫另外一个工课无广告出来。我是甲回应讲要做 program， 其实因还佫另外一个工课，规个公司内底干一个人咧做尔。伊就决定讲爱佫加一个，干一个人袂使啊。迄个公司，迄个保险公司算细间的保险公司，80间店，2个仓库，80间店。安尼算细间。安尼算细间，大间都几千间的啊。你说沃尔玛迄种嘿啊，headquarter 伫 Saint Peter 嘛，就是这附近这几处80间店，2间仓库，1间仓库，不管是拢有4只拖拉机伫遐排队咧等。4只拖拉机。货入来直接就上拖拉机啊。拆货的。迄规个仓库吼，拢是输送带啦，仓库无咧囤货啦。货入来，就是讲这个处理资讯的人，就拢爱处理啊好势啊。这回来 scan 的，变成输送带，就知影要甲伊送去做，老车就是去拖拉机。是迄种型的操作啊。anyway， 因有一个工课，因有对 McDonnell Douglas 咧行迄个叫做整合性资料库。整合性资料库就是我咧做迄只 A12 迄只无人机的时阵开始的啦。各方无要求的啦，因为较早吼，各部门家己有资料库啦。这资料库吼，叫我斗袂起来啦。你别讲员工名单，每一个部门名单都无共款啦。因为逐个人迄个更新的速度袂一致啦。有人入来啊，资料袂入去；有人离开遐资料佫伫遐。有个人 first name last name 安尼写无共款，花煞煞啦。你若要对规个公司要看全部是吼，找无报表就看。所以各分部要求你知整合嘛，迄阵 IBM 开始做迄种物件，有迄种新的工具出来。所以阮拢知去学。整合性的资料库有一个足重要的物件，就是讲，规个公司内底所有的 term， 所有的名词都要一致啦。因为这公司遐大吼，不是会讲你咧讲杯仔的时，我咧讲即个，你咧讲迄个，共名无共物件啦。对。不时发生这种代志啦。所以在做一个叫做资料字典啦。就是这所有公司内底所有的资料拢在录入去。资料字典，所以阮要写 program， 要设计 program 的时阵，阮咧讲的是则袂去讲毋对。讲规部我叫你，甲你讲要用这，你叫你对遐摕去，你咧写 program 嘛，斗袂起来啊。
所以才有人管，才设计，才有迄个叫做资料字典。这间百货公司伊哪有在做？我这百货公司这是叫做廉价百货公司。廉价百货公司这是即马美式吼，因为美式较早叫做 Famous 吧，因迄个公司生出来的，廉价部门啊。廉价百货公司一个重要的物件就是cut corner，逐项都要减钱嘛，一定要卖较少嘛。伊卖物件甲精品百货公司卖物件其实有足侪共款啊。总是在成本比人较低嘛。成本比人较低一个物件就是讲我的迄个 quality control 品质管制要求较低啦。你偏偏共即个产品，精品公司可能甲你讲，你爱甲我拍10拍起来。这间我拍5拍就好。尼伊就较俗啊，对啊。当时伊当着歹产品的机会就较济，精品的当着机会较少，差伫遐尔啦。anyway， 伊甲我叫去，就是要叫我做迄个，因为请无人，因为太新啦，因请一个咧做。一个做袂使，你一个做等于做老板呢，对吧？若有啥状况？对啊，你要做毋做都我听伊咧。若迄个困的做了，你就所以要搁请一个啦。讲过1年请无人，因为太新，迄物件太新，无人捌做。去训练过也无，都做过人也无。我若有训练过，我有做过。我做佫做有成。所以看我你就叫讲我有写讲我建议，就是讲要叫我做迄啦，无广告的工过。而且即场佫有即种代志。迄甲你保管是无分开的，就是你做保管。这无共级的。无共级。我这已经足关级的工课啊。规个公司就是阮2个人咧管啊。即个物件有一个好处，这甚至我伫麦当劳带过来时，我毋捌听到的一个用途。我伫麦当劳带过来时，我有在做这，我有拿这个字典在管，我甚至家己写一个 program 在处理阮的字典。因为阮的顾问公司予阮的字典无够好用，所以阮规个少年的家己讲，咱来家己写。这毋是监管交代额外的作业，阮家己照阮家己写。所以我就有写过迄，我就记足清楚的嘛。袂到重点了，记足清楚。所以我去遐，我根本也免训练啦。我去报道的是另外迄个人在休困嘛。我叫我去报道，我去着，我就开始做工啊咧。我就只讲伊电脑，伊这 program 就对，所以免人教，我就开始做。即个所以伊请你是对的啊。伊谈啊。伊谈无伊要做伊敢若迄个人会晓做尔，其他拢袂晓。伊嘛真歹训练啊，迄个人伊才搁留步咧。对啊。一定爱留步咧。总是我去遐做咧，也免迄人甲训练，做迄人其实对我也无好面招。因为我将伊的生命拍破去啊。我嘛比伊较济岁啊，我学历嘛比伊较悬。我差伊就是差外国人，英语较袂晓讲。所以其实我认为。对大老板来讲是真欢迎的啦，对我同事来讲，我是不受欢迎的。所以你伫遐有啥物款的其他压力嘛？你除了讲你即摆伫做的工课内底，压力其实是。干那你拄仔讲的即个同事，互你歹面看。无啦，伊嘛无讲找我歹面，做啥？伊袂积极来甲我讲代志啦、参详啦，伊袂啦。嘛毋是讲规个公司拢是咧气氛啦。迄个公司的文化，因为你是cut corner的公司嘛。你就是血汗工厂，血汗公司嘛。你对员工足苛刻，因为伊一定爱甲即个。对啊，所以就是运输成本来，所以拢袂请人请较高。搁在迄个百货公司，特别是廉价百货公司，甲飞机公司迄文化无共款。飞机公司是生死的代志。都爱足小心。爱足小心，所以动作足慢，所有的业务的进行拢爱足慢，你袂通去错误啦。廉价百货公司是抢时间的，你商机一个出来2礼拜，你最开始想着讲要做啥，到你做了收起来2礼拜。
直种。哦，迄是完全无共款的世界对啊的吼，嘿，电子化的世界。对啊，阮一项代志，咧计划两年，安尼赶想赶巧，因咧，就后礼拜才做落去啊。像迄个战斗机伫航空母舰安尼，遐短的距离都要缩起来的。对啊，所以规个拢无共，我咧甲人约时间，我后来才有人就讲，我迄间公司其实你圣路易斯公司大部分拢用足侪麦当劳大概出来的啦，因为上界大的 employer 嘛，上界先进的嘛，所以人做一些人嘛拢爱利用即个公司训练的人诱出去嘛，当时拢碰到这个问题，叫做水土不服。水土不服。对吧？因为飞行机公司的文化无共款，品质的要求、时间慢慢点的，你飞机可能那些飞足济嘛，当时细间店袂使安尼啊，细间店就种出来。我伫当出来咧约时间要听人讲话吼，2礼拜我咧约即个时间才到位好无？约袂到时就开会见面。当迄细间公司，你无法度通约时间啊，你根本连约时间的机会都无啦。大家就袂用安尼吼，所以有人甲我讲，你住即间公司，你毋是安尼咧约时间，去门口徛咧啊。就随门。看有一个总就较早咧。爱去抢的啦。爱去支持啊，无迄落个。我有讲代志啊。我即摆遐共款。你叫嘛是安尼？对啊，直接就是去到位就是随掠随问啊。你无我讲写一个 email， 较早拢拍电话，后来有 email， 有写 email 安尼咧约时间。其他这无拢袂错。差不多。